上天空，为了你而祈祷，而祝福，而感动，终于你身影消失在人海尽头，才发现笑着哭随从我。哦哦哦，让我欢迎小凯王俊凯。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很开心呢，邀请你到了鸟巢，然后也非常感谢小凯呢，为我们拍摄了这一次 Just Rock It 蓝五月天20周年的纪念巡回演唱会的演唱会的片头，谢谢你，谢谢。没有没有，也非常开心，谢谢阿行哥的邀请，能够来到鸟巢唱歌，这是我第一次在鸟巢这么大的地方，所以真的很开心，很开心。既然是第一次来到鸟巢呢，在这边呢，五月天呢，五个是叔叔还是伯伯还是哥哥呢？哥哥。我们呢五位，好了，就说那个老哥哥好了。想要邀请你呢，向前勇敢的、大力的走一步，走到全鸟巢正中央，向大家用力的吼一声，嘿！我好想向北，向你站岗，疯狂世界，那么多苦，那么多累，那么多莫名的泪水。每一次回到鸟巢开唱的时候，总是一个很神奇而且奇妙的经验。虽然五月天已经在这里开唱过好几次，然后每次也都被北京的朋友们所感动，可是昨天彩排的时候，晚上站上这个舞台，看着这个场馆，你还是会觉得，在没有人的时候就已经是这么一个壮观的景象了，然后很难想象，当所有的朋友们然后占据这个场地一起大声唱歌的时候，又是会多么的壮观。然后谢谢所有北京的朋友们，然后这么久没见了还是会到场支持五月天。我笨到曾在爱情里迷失自己，我的呼吸里有你给我的勇气，只知道追想着